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今日点击节目，我是石涛。我记得有期节目就说，我那个节目的题目上我就那么列，我说乱了，全乱了，理不清个儿。正像我们跟大家就是这两天，十一完了之后，长假休息完了，长假刚休息完，就把李小林的事儿就给等出来了。你大家想一想，对吧？铁道部牵扯到一串人。到了中石油，我们说基本上现在能够确认的要打击石油帮，要打石油帮就一定今天眼睛看到的是周永康、曾庆红。而薄熙来上诉，今天随便你怎么做，反正他就这么着了。然后提到这个李小林的事儿，那李小林呢自然触及到整个李鹏家族电力水电系统，而他牵扯的内容呢是金融系统，对吧？是金融系统。而李克强拿到的上海的自由贸易区技术官僚与今天利益集团之间的冲击，这不就非常清楚今天这个盘子谁都没办法。网上有篇文章转载的是动向杂志最新的一篇报道，提到了另外一个人张德江，文章题目这么说的：张德江深陷丑闻，不得不向习近平靠拢。这是动向杂志的报道。他讲说，张德江将出席10月15号习仲勋诞辰100周年的座谈会，那会前会与习远平单独见面。习远平呢是习近平的弟弟。近期张德江丑闻频发，不得不向习近平靠拢。港媒在几个月前曝光张德江主动向习近平献媚，要在习近平的父亲的纪念活动上讲话。那讲不讲话，我因为人家报道在前嘛，那大家看这期节目的时候就知道张德江讲没讲话。而张德江遇到的麻烦呢是这么说的，来自于刘志军。他讲说08年到12年张德江主管工业和交通的副总理，所以7月8号那刘志军被判死缓。而刘志军在被抓之后曾经提到一个很关键的问题，他花20亿去买一个副总理的，就把张德江给卖了。而张德江呢一直在推荐刘志军。大家知道08年同样出现了另外一件事情，就是山东这个撞车的事情，对吧？4月28号72人死亡，416人受伤。而当时负主要责任的刘志军逃脱了责任，而当时处理这件事情的调查组的组长安检总局的局长王军立主追铁道部的责任，而那个时候张德江护着刘志军，大概是这么个意思。那原因就是丁树苗愿意替刘志军出20亿给张德江买一个副总理的职位，所以刘志军出事了就把张德江卖了，那张德江就知道自己有麻烦了。而张德江他们本身这一批人马呢，在我们知道去年的政治局18大的开会当中是被江家帮强力推进去，所以当时的18大，七个政治局常委人马出来之后，看到一个场面，就是江家帮可得烟抽了，而整个耽误了将近一个小时没露面，在新闻记者会上没露面。后来说，传闻讲说是江泽民睡着了，没人敢打扰他。记者被抓，被正式批捕。刘虎，那这件事情呢在海外反响比较大。法广一篇文章这么说的，刘虎被批捕之后首次会见律师，正常的舆论监督无意诽谤任何人。11号北京律师周泽在北京第一看守所会见了记者刘虎，用个人微博实名举报官员涉嫌犯罪的新快报记者刘虎以涉嫌诽谤罪被批捕。他的律师讲，刘虎的行为属于公民行使监督权利，将做无罪辩护。刘虎案是中国掀起的打击
网络谣言运动之后被正式起诉的第一名职业记者，此案在中国新闻界引起了许多的质疑和反感。据说在领新的记者证的时候，要让记者们都要考试，叫马克思主义什么新闻观呐、啊，什么东西。我听着就是 yuck， 就是说真糟蹋人呐，把每个记者都得糟蹋了。我相信学完那个东西，可能记者是不是得写一个自保书啊，写一个什么东西得签个字儿。你记住，中共有一个非常非常诡异的东西，法律之外的东西，认罪书、自白书、悔过书，对吧？大家想想，有这么个东西，在任何正常的社会当中没这个，犯法就犯法了，对不对？那犯的轻的罪到社区服务啊，怎么怎么样，听法官说的。什么叫悔过书、自白书，写这些东西要签字画押呢？签字画押写这样的悔过书、忏悔书，忏悔在哪儿有啊？你信天主教也好，基督教也好，我们知道在西方的宗教信仰当中有像神明去忏悔的，对吧？在中国的信仰当中，在佛教当中，你会到这个庙宇当中，人说求佛啊，求菩萨做什么事啊，最后要去把这事做完了，要去求，要去拜，对不对？那是一种信仰，一种忏悔，一种从自己，只有自己内心知道的一种与神明、与心内心中所信仰的神明进行交流的一种人最自我的人性的一面的一种表白，其他都没有。但为什么在中共的体制之下，有忏悔书、有自白书、有悔过书、有认罪书，这东西不是法律的，但是它一定让你签。你记住，他是魔鬼，就才会用这样忏悔的方式扼杀你人性的方式。明明是假的，他一定让你签这些东西，让你跟着魔鬼去呀。我是无神论，我不信这个，但是他弄你的时候让你签这个，你还说我是无神论。但实际你如果有灵性的一面，会造成一个客观的事实，佛家里如果讲究轮回转世的话，你的灵性是不死的，你的生命是不死的，而你这个生命曾经跟魔鬼签过约，你曾经违背做人的良知、道德与尊严，去屈从于邪恶、淫荡、武力、血腥与暴力。所以有时候我说的，我不是说强迫每一个人一定相信神，我是说在中共的体制之下，他强迫你拒绝与神明、与道德、与人性站在一起。他同样是以这种签约悔过书的方式去约束你生命真实的一面、灵魂的一面。所以刘虎批捕这件事情呢，我觉得让大家还是那样，要看明共产党的邪恶这一点。那李开复昨天是前天成为了被攻击的目标，网上有篇文章这么说的，中宣部的人员全面攻击谷歌中国的前首席李开复，大概列出了他十条罪状啊，那文章也就把这十条罪状拿出来了。那网上评论呢也挺多的，那有个朋友也问说石涛怎么看这件事情，而这件事情在海外影响也挺大。那福克斯呢在12号有报道提到，由中宣部监督的党建杂志在他网站上登了一篇9000字的文章，叫周小平十问李开复。那这位自封是宏观经济分析师的作者呢，对李开复进行了全面的攻击，包括质疑他得了胰腺癌这件事情，质疑他为什么不在中国治病，不在大陆治病，跑台湾，留在台湾，整个包括人身攻击都有。
那这篇文章里呢，他采访了这个中国问题专家李成。李成呢是这么讲，他说，我几乎不关注这种肆意的谩骂和这个粗鲁的矫饰。他认为呢，这篇文章最有可能是个人行为或者出自于低水平的人之手。但是呢，福克斯的记者呢又打电话给了这个党建的一个工作人员，工作人员呢给了一个很模糊的答复。他讲说，这样的文章应当是领导批准的，至少是他们的主编中宣部新闻局副局长刘汉俊。这位姓王的职员说，这肯定是领导的意思，这里不可能随便发表什么东西，我只能告诉你这些。而记者打电话找到中宣部呢，中宣部没有人听。那李开复是大 V， 那我们知道在抓到薛蛮子之后没多久，李开复呢在自己的微博上讲了自己得身体出现问题了。那大概前后时间就是这么个时间。我们当时评论的时候曾经讲过，那看来李开复因为身体的问题呢，可能有幸回避了这一波的打击。那现在看呢，即使他这样，我们说过，在维护党性的时候一定是扼杀人性的。人家得了癌症了，人家直接讲自己得了癌症了，人家躺在床上了，但是呢，中宣部控制着党的媒体，关系到党的建设，当关系到党的纯洁的时候，必须做那非人性的事情，才表明党性的纯洁。因为党不是人的材料造成，这是党章说的，对吧？党是特殊材料造成，不是人的材料。没骂你啊，你有人性，你就不是合格的中国共产党党员。那好，这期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再见。